撩妹子的敲门砖啊，谈判桌上的通行证就是这一款鹦鹉螺，牌面当当给到你。今天实拍了解一下这款表，18K 金，机芯是进口绿机，表的一个整体细节这样子啊，薄度啊都是非常还原的，细节方面更不用说了，看看夜光，很冰蓝啊，蓝宝石镜面的防刮耐磨。后面是一个背透啊，绿基红宝石都有了，防水3级，保2年的，上手的效果这样啊，一整套包装，3字头给安排下来。